来自于大山的野生核桃仁啊，满满的一盘子是1斤的啊。家里边有孩子，孩子上学学习很累，压力很大，脑袋一天寻的事儿特别多。老年人、孕妇朋友们做生意做买卖的，茶余饭后休闲娱乐都可以拍的野生核桃仁吃，空嘴吃特别好吃，打个豆浆，打个牛奶，做个馅儿，做个糖夹，做个糖包，做个汤圆，吃的放心，吃的健康啊！1斤是500克一袋啊，买2袋优惠10块钱，额外给你带一包木耳，既好吃还健康，来自于大山的野生核桃仁啊。